39号，刚才凌晨我做的七龙珠的视频，到现在马上做这视频，因为我要赶在比赛前把这视频我马上发出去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东哥预测有对有错，所以呢，今天呢，赶快直接把这场比赛的预测我都发了，好吧？首先第一个呢，就是马上要开始的这个张志磊对巴克第一场比赛，第一场比赛，我对巴克不太了解。所以我这场比赛呢，我觉得大概率呢，张志磊应该赢。赢完之后，大家，我觉得就是我个人认为，大家国人们没必要那么庆贺呀，或者多沾沾自喜，因为张志磊这7、8年都是在美国训练、生活、学习，连生活都在美国，所以他如果这回再赢了，其实他的所有的成绩啊，优秀的这些战术什么的训练呀，还有这个好的体适能，都要感谢人家美国的团队，啊，不用咱们中国很多人啊高兴万岁，咱赢了这那的，其实是人家美国人赢了，人家美国人的战术、美国人的训练的手段让张志磊赢得了比赛，所以今天预测第一场比赛就几个小时之后的张志磊对巴克。帕克呢不了解，但是纯粹瞎预测，60%张志磊赢，帕克输，所以呢，我个人觉得可能张志磊赢。我对张志磊没有什么喜欢或者讨厌，就是很中庸，很普通。好了，第一个预测说完了，下面说第二个预测。第二个预测呢，就是其实真正的一个世界的焦点战，而不是我们中国人的。中国人，算了，咱们看世界的焦点战就是约书亚对纳甘诺。怎么说呢？因为这是毕竟是拳击比赛，那么我个人更看好约书亚。打几回合我都没仔细看，抱歉，我最近挺忙，没仔细看。但是我觉得至少是6回合起，应该是9回合的比赛，我不知道啊，我这不知道，我瞎猜的，应该是9回合。那么这场比赛应该是我最后，我觉得约书亚会战胜纳甘诺，因为纳甘诺，我觉得到最后他的拳击的体能储备还是有一些问题，因为拳击跟 MMA 还是有很大的差距的，还是不一样的。虽然都是搏击，但是一个是踢打摔拿都有，一个是纯拳，从脚步步伐都不一样。而且越到最后的时候，你是拳击规则的话，拳击运动员他的体能更加充沛，而且他合理的会运用，会分配组合拳、重拳、刺拳的攻击。纳甘诺在这一方面这2、3年的时间，不可能完全的融进去。那么这个我跟大家说一声，全世界很多人说我要学空手道，要学泰拳，要学拳击，要学柔道，要学摔跤。那我告诉大家，包括巴西柔术，对吧？大家觉得现在比较火，其实最难训练的是拳击，其实是拳击。你要把拳击学好了，其他的一些项目你都可以慢慢的去领悟，但是拳非常难学，所以其实我也推荐大家好好的练练拳击。虽然我是格斗教练，我是搞格斗的，但我也很喜欢拳击。好了，今天是预测的第二个约书亚对纳甘诺，我个人认为纳甘诺输，约书亚胜，这是我的想法，这是我个人的想法，看我能不能猜对，这是今天马上就要我能兑现的了。好了，一天以后应该是3月10号吧，那么应该是宋亚东对彼得岩，完了张伟丽对严小楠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在一起，咱们就一块说了。先说一下女子的张伟丽对严小楠，我个人认为这场比赛 MMA 规则张伟丽会战胜严小楠，不代表我喜欢和支持张伟丽，我不喜欢张伟丽，我也不支持她，我只是认为实力在这摆着，张伟丽会赢。我可能更喜欢严小楠，我觉得她的人设、她的性格更天真一些，但是按实力说，抛开我徐晓东的喜好，就说这场比赛的实力。那么张伟丽会赢，从战力上打，张伟丽和严小楠，我觉得张伟丽不次于严小楠，有可能严小楠还有优势。但是从 MMA 整体上来说，那么力量上、地面的控制、地面的部署、打击、降服的技术，那么张伟丽要高于严小楠。那么这场比赛最终的结果呢？我认为是张伟丽会赢。那么严小楠可能赢的有可能吗？能。严小楠如果赢的话，应该是战力的打低。战力的打击 TKO 张伟丽，才能有可能战胜，才能拿到这个，应该是冠军金腰带吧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啊。所以这场比赛呢，最终我认为我喜欢严小楠，但是张伟丽会赢。
除非出现一种情况，就是严小楠的打击冷拳 KO 或冷腿 KO 张伟丽，就像 Rose 罗斯第一次似的高鞭腿 KO。OK，下面是第四个，第四个呢也是其实大家最很期待的就是宋亚东，现在我们中国 MMA 选手排名最高的了就是宋亚东。这几年也是宋亚东。那么他的对手呢，彼得岩，我不说了，很有实力，对吧？这场比赛，其实我认为是我更看好，我更希望宋亚东赢。但是这场比赛是五五开，五五开，宋亚东五，彼得岩五。那么我觉得，如果这场比赛整场比赛能打完，我觉得彼得岩会点数战胜宋亚东。如果这三回合比赛没打完，我觉得宋亚东很有可能是用重拳 KO 或者 TKO 彼得岩，这就是我对这几天马上的比赛的一个预测。当然，肯定我什么这就是所以这是预测，谁知道发生了什么呢？如果我预测对了，蒙的啊，东哥还行，蒙的；如果预测错了，东哥就这点水平，让大家见外了。那有的是点评人，不管是国外或者国内，有的是大神的点评。东哥认为也是大神级的点评，啊，我干这个比，对不起啊，我嘚啵一句，我干这个格斗整个这搏击行业，我比你们所见到的国内的点评人都他妈要久，都要在行，啊，当然了，人家有可能都说对，我可能蒙错嘛，这也无所谓，啊，希望大家理解吧。在这里啊，我这两天确实有不好朋友们给我发了这个微信买酒，因为大家也知道我徐晓东老推荐酒，有时候说王歪嘴什么的，我说他那酒挺好，但是贵，我说我这酒性价比就高，大家不信尝尝。有三个老哥，三个应该朋友的，又我分别给大家看啊，今天啊，这哥们儿买的这益阳窖酒是白瓶的，其实我推广的是蓝瓶，蓝瓶的，其实蓝瓶的那种口感更好，蓝瓶的。但是这兄弟呢，就说先买这白瓶的，性价比尝尝。白瓶的就是60来块钱，60来块钱，蓝瓶的90来块钱。这哥们儿买的是白瓶的酒，就最便宜的，最便宜的，买了一箱啊，这是把搁着。好了，请大家听语音。那徐晓东，你这语音是编的，人家是什么？就是跟你是安排好的这那的。这哥们儿，我现在给他放。如果人家要同意，我都敢把人名字或者不是名微信我都给人发，但是人家没有说了，所以我不能乱发。能相信我徐晓东就信，不信咱们可以挂赌，对吧？徐晓东可以挂赌，你要查出来这是我们俩合计坏什么的，徐晓东把酒一个酒厂我都能送给你。为什么？操，真实。好了，开始。每一段啊，一二三四五六七段，我一段不落，好吧？他评价我和王歪嘴的酒，我一段吧，而且是拿我这个最便宜、最便宜的酒评价。其实我希望他拿这个评价，这个酒真好，就贵啊30块钱，那真好。但是这哥们儿就喜欢拿白的。开始，我在你店里买了这么一箱酒，我刚才尝了尝。说实话，东哥，我的评价是啊，这个酒，说实话啊，你要说跟茅台一个品质，那是说实话胡说八道了。但是这个酒呢，实事求是讲，应该说对打市面上200多块、300多块的酒，四川酒啊，不次。说实话，第一段，我第现二段。在从澳大利亚回来工作一段时间嘛。然后那个，说实话啊，我在成都嘛，现在就，所以这个酒我感觉他在成都。呢，应该说比我们喝的泸，就是感觉和成都市面上的什么泸州老窖，那200多块那瓶差不多。这句话我都折杀，我都不敢。泸州老窖多牛逼呢！我操。267那个酒差不多，感觉口感其实性价比还是蛮高的。好，第四段。打算我们周，可能我们周五吧，晚上可能我们科里。有一个这个科室的一个微生物科室里面有一个负责人过来，然后可能一块吃个饭，可能我带2个过去，大家尝尝看看的。我说您给这么好的客人拿我这最便宜的酒不合适啊！你们拿蓝皮儿的呀？说实话，东哥，那个歪嘴的酒啊，我喝过，它那600多一瓶的那种。说实话啊，这个益柔酱酒呢，口感上和它比，说实话确实是差一些，这个说实话啊，咱再实事求是，你别不高兴。但是呢，性价比它高一些，因为它那个标价确实有点高了，确实标价有点高了。那个酒，我个人感觉啊，市面卖个300多比较合适，300块上下比较合适。
最后一段。怎么说呢？六百多呢？我觉得，说实话，我个人理解啊，我觉得那个钱有点贵了，有点。是他的酒啊，不是我的啊，那六百多是他的。完事儿，我这兄弟，我给这兄弟回了一个视频。特别感谢您，我要的就是性价比，要的就是能诚心的让大家去品尝，诚心诚意的诚心啊。完了之后，跟大家表明我们就做性价比。好了，物美价廉，您说的太好了，谢谢大家，看见了吧？还行，不丢人。但是我其实更推荐这个蓝瓶的酒啊。完了，不仅是这个，我这是也是陆陆续续很多人啊，听了我之后呢，就是买，有时候他们原来是买歪嘴的酒，现在买我的酒。目前所有的评价很低调点啊，都是歪嘴的酒很好。但我们的酒呢，性价比更高，人家卖六百多，我们卖60块钱。歪嘴那个酒是六百多，我们这是60块钱，十分之一。但人家还是人家口感更好，但是我这个蓝瓶的也不错啊，跟它比较靠近了，才90块钱，99，所以行，不丢人。那么今天我就把这个。所有的是给大家预测了，完了之后还有一个预测，还有一个。大家看见了吧？就是泰森对这个网红保罗这场比赛，完了，我当时因为我做的节目比较快，我没看到底是6回合5回合。如果我觉得不超过五回合的话，泰森，我压泰森赢。那是我心中的神啊，拳击的神啊。大家说泰森都60了，那保罗才30多，这他妈快一倍的岁数了，行吗？行。因为泰森现在其实他就是一个体能的储备，因为毕竟60岁左右的人了，体能储备不那么充沛。但是我觉得让他打5回合以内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。而且只要是5回合以内，我觉得泰森牛逼，没毛病，我觉得那他能赢。当然保罗真的是网红界的已经是顶流了，拳击的啊。但是我打心眼里头还有我的认知，我对泰森的信任，我觉得这么说吧，5回合以里泰森赢，5回合以上不知道。嘿，也就说到这儿。谢谢大家，币迷万岁。东哥给大家推荐好货有2年了，我亲自到的产地茅台镇看的酒怎么出产，凌晨3点的采取，我亲眼所见，标准版，还有今年的龙生肖款，品质是一样的高品质，53度酱香。茶叶这个呢是礼品装，这个是龙珠茶，一共24款，大家都可以试喝。这茶就200-300，高端私定的皮靴皮鞋，那么他用的马皮牛皮，这些都是我徐晓东真心给大家推荐的好产品，最关键的就是物美价廉。谢谢大家。